孙俪一袭白裙出席奢侈品店开张，当众饮美酒，获老外高层全程陪同讲解，在店内逛数圈看多样产品却并未出手，倒是身边客户围观上来用自拍神器与其拍合影。爱情留在秋天独自叹息，九月的天气下起大雨，淋湿我的思绪，雨后的花瓣散落一地，把它做成书签藏在日记，时光中的